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生活小帮手安姐。馒头是我们生活中的主食之一，平时我们蒸馒头的时候一大锅，经常是吃不完，那该怎么保存呢？如果保存不当呢，是又干又发硬。今天呢，就教大家一个正确保存馒头的方法，赶紧跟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馒头蒸太多吃不完，首先把馒头彻底放凉。很多人都会将馒头放到冰箱冷藏室保存，但是这样做会加快馒头变干变硬，不仅吃起来会影响口感，还会容易滋生大量细菌。所以吃不完的馒头千万不要放冰箱冷藏室保存。正确的方法，我们准备保鲜袋，然后把放凉的馒头再放入袋中，把空气挤压出去，然后再把袋子打结系好，这样就可以防止漏气，避免馒头流失水分。接着把馒头放在冰箱的冷冻室里，在冷冻室低温零下18度，可以将馒头迅速冷冻，这样可以保持馒头的水分不易流失，也会防止馒头滋生细菌，延长保存时间。下次要吃的时候，将馒头提前1小时取出化冻，再将馒头放锅里重新加热一下，这样馒头就跟刚蒸出来的一样美味，不发干不变硬，吃起来口感也不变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这个保存馒头的方法大家学会了吗？是不是非常实用呢？想看更多实用有趣的生活妙招，可以关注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